来了呢。小黄你好。臭流氓，咋的了小黄？我们这正好你在这儿啊，你看看你家是啥人哈、啊？我黄小黄虽然是大龄单身女青年，我很想把自己嫁出去，但是我是一个正派的人。就他俩，你是你吗？不是，跟我没关系啊。是你，你闪开！你，你过去，你自己看看你干的什么好事儿？怎么的了？亲爱的黄小黄。我对你的爱是深沉的，我暗恋你已经很久了，小黄，我爱你。臭流氓，小姨夫，小姨夫啊，我痛心呢，我小姨夫，我怎么有你这样一个小姨夫啊？是，小姨天天打打你，骂骂你，有什么了不起的啊？你酒后乱性啊，你就啊你就对人家小黄产生非分之想啊。你还好意思说别人啊？你接着往下看，还有一段呢，你看看吧。亲爱的黄小黄，我对你的爱是深沉的，我暗恋你已经很久了，小黄，我爱你。臭流氓，潜水员，你这是臭不要脸，臭不要脸你！你先等会儿，我骂他两句。哎哎哎哎，好啊你，人家二米粒对你多好啊，你就对人家黄小黄产生非分之想了，不要脸，臭流氓！我不知道啊，坏蛋，一对大坏蛋！从现在开始，不许说在我家饭店喝多的，我跟你们俩一刀两断，断不了。断不了，完了，小四儿，你俩，哎，不，哎，小四儿，我找你俩一天了，你俩猫家了是不是？好兄弟，小四儿，误会啊，我不是故意的，都赖着酒，喝了酒以后有点乱小性，对不起，你俩别说话，亲爱的黄小黄，我对你的爱是深沉的，我追求你已经很久了，小黄，我爱你。听着这词儿怎么那么耳熟呢？不是，这是谁跟谁学的呢？你说的都是真的吗？真的。人家等你这句话已经等很久了，你怎么才说呢？你在我的心里是那么的高贵，要不是因为他俩，我今天也没有勇气和你说出来。跟他俩有啥关系啊？就是他俩，他俩昨天晚上喝多了，就这两句话，他俩都教了我半宿。视频教的吗？视频。亲爱的黄小黄，我对你的爱，对，就是这个视频。但我就纳闷一件事，我向你表白怎么发的是他俩的视频？你问谁呢？啊，我加子，加子疼，哎呀，咋的了？瞎发视频，我差点给我媳妇打电话，完投案自首。我媳妇差点带着化妆品离家出走。疼！哎呀哎呀！你俩闪开！你干啥你啊？啊？舒服。这么多人，这么多人，我多丢人呢！你以为你这么做，我就会答应你吗？这么多人。啥意思啊？他是答应还没答应啊？好像是看不出来。你快去就医啊！你找个没人的地方表白呀、啊！明白了，大恩不言谢啊！谢谢二位哥哥，晚上请你俩喝酒，你俩也去，都去啊！哎呦我的妈呀！二米粒，哎，给我拿酒来。
哎，我压压惊。好好好，哎呀，二姑，我再给你炒俩菜来。二姑，啊，那怎么卫视啊？上我那儿喝不就完了吗？对，小姨夫爷爷，二姑父，你们俩以后干好事能说在我那儿喝多的不？给我闭嘴！俺两面三刀的，从今以后不去你那儿了。啊，要去你那儿也行啊，不需要钱。行。哎呀，小姨夫啊，我跟你说得严肃起来了啊，以后真的不能再喝酒了。咱俩都断片了，多危险呐！是，你说咱俩要是不喝酒，咱好好的做这些好事，咱得多自豪啊！是，就是啊，是，这正是昨晚发生许多事儿，搬车救狗帮小四儿。要是能把酒戒掉，放心，一定戒。对，哎，没事，我俩呀，闻味儿。